现在是温哥华的春天到了，那这个疫情呢也越来越严重，家里面的上班的都回来家里办公了，小孩读书的也回来家里上课，所以呢就是一天要做3顿刀啊，用的很快，很快就要磨刀了。经常放在这个砧板上面磨呢，也不是一个办法。我今天呢就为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磨刀器这样的话呢，就磨起来呢就比较方便一点。3月份的温哥华春意盎然，雪山上的白雪还没完全的融化，马路上的樱花开始含苞待放。今天是礼拜天，借用在家里面准备做一个磨刀架。那我挑了2块木板，这2块木板呢，从修房顶的人拿过来的，因为它这种呢叫cedar，就是柏树。这个柏树很好，因为它不会变形，也不会长虫25年不会腐烂的人家是用来做房顶房子的外墙都是用这种cedar。磨刀架呢一定要自己做你外面买不到，因为你要根据你自己的水池根据你自己的尺寸大小，刀石的尺寸大小来做，你在外面买不到，所以呢我就自己做了。它的原理呢非常的简单，就是做2块木打顶住那个刀石完了以后把刀石夹好了以后呢，就在那个刀石上面磨刀，直接呢就可以放在水池上用，水龙头呢就直接滴水呢，可以一路滴水一路磨刀，不然的话呢你要用一只手要接水，又要倒水又要磨刀了，就麻烦了。开着水龙头一边滴一边磨了，这个就省事很多。那这个磨刀器的原理，我是从小的时候呢，在看电影的时候，我记得有一个电影有一句话我是还记得磨剪刀缠菜刀，就听他这一句话了我就记得他那个磨刀石是怎么样固定的那我现在就根据他的方法来做这个磨刀架。平常我呢就研究很多做饭的原理做饭怎么样快速我不喜欢待在厨房时间太久，所以呢我就不断的在研究那些工具怎么样让我做的比较顺手做饭这个工作呢，我整天认为呢不应该花太多的时间，所以呢就这些工具就非常重要。有了好的工具的话，你做饭的时候呢就会大大缩短你的做饭时间，这样呢你就那个生活就有更多的时间呢可以做其他更有意义的事情。我整天研究这种做饭的神器。那这种木头呢是很容易裂的，因为它是软木所以呢我要给它钻一些洞这样来上螺丝呢，这样就不会裂了如果你直接螺丝钻进去，这么小的木头呢，它是非常容易裂开。把螺丝打上去装紧了以后呢，就可以把刀石因为我有3块磨刀石它们的长度呢都有一点点不同，所以呢我这个磨刀器呢可以呢就是不同尺寸都可以用的你看我等一下是怎么样用这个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这块板是有一个斜度的它不是前后都这么厚的，前面是薄一点，后面是厚一点，利用这个斜度呢，这个水可以流。好了，钉完这几根钉子呢，这个磨刀器就做好了。如果你们有什么其他更好的方法呢，希望你在下面留言告诉我，那我也非常的喜欢跟网友交流。那有什么好的建议好的方法我可以再做多一个再试一下到底是哪一个最更好总的来说呢，大家呢有这个好的智慧互相交流，这个是最快乐和开心的事情了。做好了给它打磨一下，摸起来就没有这么扎手。打磨的部位呢，主要是那些有棱角边角那些地方，这些地方是重点。还有的比较粗糙的地方呢，也给它磨一磨。这个磨完以后呢，这个摸起来就非常的顺滑顺畅。那我们现在呢试用一下这个刀石你看直接那个水龙头呢可以滴到这个
个石头上。那我们磨的时候呢，就会把那些磨出来的那些金属或者就会冲走不会留在那个刀石里面，所以那个刀石磨起来呢更爽。还有呢，这个刀石呢，我有几块刀石长度不一样，就是用这个小木头呢就给它顶住就可以了，这样就整个磨刀器的全部完成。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请帮我点赞、转发、评论加关注哦。欢迎你来温哥华，借用代理，玩好吃好，还了解加拿大历史。